来今天介绍一款酒，这个叫 SB 啊，叫 Saltair Lang Light and Refreshing Ale， 酒度是 4%， SB 来自英国的 SB 啊。所以呢，它的介绍是 Our Signature Pure Balance Soft Malt Flavor with Subtle Spice from Bohemian Saltpot。我发音不准啊，就是我们这个这个标志性的这个 Pale Ale 啊，这个是把这个比较柔和的这种 malt 的这种口味啊， malt 应该翻成什么？和这个 hops 这个 Bohemian Sad hops 这个啤酒花的味道混合在一起了啊，总之。是这个意思，它的是在它在芬兰做的吗？不对啊，应该 produced in the UK， 所以是 UK 的这个在英国酿造的，但是授权是芬兰的授权，这公司在 Helsinki 啊，赫尔辛基，4%，500毫升，等于两个英国的酒精单位 ，beer down right。好吧，这边是芬兰语应该啊 ，say neck 好吧，芬兰语我就不懂了啊。基本上来讲，就是这款芬兰一个啤酒公司的这个 pale ale，这种这个 pale ale 应该是淡的艾尔吧。然后这个在英国酿造的，我们在新加坡喝到，哎叫 SB 啊，好吧，让我想起来 SB 啊，哈哈，勺式，当然这个有人说傻逼。最近呢 ，MLGP 注册没注册下来，是吧？好吧，马拉隔壁没有注册下来。好 ，OK， 是一个叫淡的艾尔的，淡艾尔基本上来讲就是淡艾尔啊。我们在山区小鸟，新加坡的山区小鸟，喝这款酒。今天做完了资金申请，开了会，然后稍微的放松一下。小红书。